哦，晚上10点多了，我天大假第9天，又没有下雨，又没有寒流，哦，气候很好。来，观看樱花园中戏剧总团表演也很多，像前方大舞台，樱花园总团表演5天还有很多作品艺术。哦，以前要看到玉龙，哦，另外还有东西南北。哦，做封面参加普渡叶龙的种植艺术品。前面他们做完全部。